丁帅被关进禁闭室，一旁的战士都夸他做得好，早就看不惯他嚣张的样子。领导查清了事情的缘由后，决定开除背景强大的老兵，丁帅也被释放了。顶替老兵位置的人叫老巨，他性格古怪，从来不按常理出牌。今天他们要外出抓捕逃兵。逃兵在部队的时候常常受到虐待，因为打呼声音太大，睡觉时要戴上防毒面罩，还往里面灌水。逃脱部队的那天晚上，就准备在铁轨上巡视，但被路人救了下来。他们来到了网吧，调查逃兵上网时留下的记录，但都没有结果，看来只能从他身边的人入手了。가족, 애인, 친구, 동창 다 상관없어. 다 만나. 他们找到了逃兵的女朋友，女朋友却表示没有跟他联系过，只能再次寻找。他们找了逃兵打工的地方，朋友、同学都表示没有见过逃兵。终于在一个朋友问到了线索，他前几天在地铁便利店上见过逃兵。최준모. 종민아. 뭐야, 휴가 나왔어? 母亲很担心自己的儿子会出事，拜托他们一定要找到自己的儿子。他们听到后连忙向伯母保证不会发生这种事情。快离开时，伯母拿了点钱给丁帅，但被丁帅拒绝了。老兵一把就抢了过来，并表示会好好使用这笔钱。丁帅发现蹊跷的地方，朋友在便利店看到他和他巡视的地方是终点方向的两端。老巨拿着伯母的钱，在付费网站上查到逃兵出现在某家网吧里。来到网吧，他们叫前台小妹封锁后门，拿着手机一个一个对比面貌，发现都没有他们要找的人。终于在不远处发现一个和逃兵差不多身形的人，他们准备抓捕。 아저씨들! 장난 그만 치고 나가세요. 영업방해로 신고해요. 怕逃兵跑了，连忙冲了过去。唉，抓错了。丁帅发现逃兵每次都在半夜出现，而且都是在终点上看到他。他们决定来终点站试试运气，一看果然在。他们给逃兵戴上了手铐。坐车回去的路上，母亲打来了一通电话。逃兵接到后，压抑许久的情绪涌了上来。엄마, 미안해. Myself, don't you know how to